各位有没有感觉到气场不一样了？难道开幕表演就这样结束了吗？还没有，等等，还会有认识的表演。现在要即将要进行的是开幕典礼的仪式，我们也会有请神秘嘉宾到现场哦，就是校长。让我们掌声欢迎张光正校长前来。那请校长在舞台中间，我们准备进行开幕仪式。现在请各位同学将你的右手握拳放置于左胸前，让我们准备进行开幕仪式喽。中原大学106学年度社团博览会典礼开始。张光正校长就像中原的大家长一样，以创新的方式注重全人教育，并注重师生伦理及校园文化。作为师生的表率，我们希望校长为此次社团博览会揭开序幕。那我们想要献上代表此次社活的象征物——太阳花一朵。为勇敢追求自己想要的幸福，希望以此花朵勉励各位新生。现在请校长替我们的主持人别上今年社博的公关品，也期许为期三天的社博可以圆满顺利。谢谢校长亲自莅临现场，给予社团博览会祝福。好，那我们现在双校长以大家长的身份为我们勉励几句，那我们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校长的致辞。我们这个节目的主持人，我们学务长，还有我们的电子系的吕会长，各位同学，各位还有在座的师长，还有所有的社团的同学，今天实在太帅了，太精彩了各位同学都知道，我们中原这些年来，我们这么多年来，我们的传统，我们不希望我们的同学只是在学业上有好的表现，我们希望在其他的在社团活动上，个人的潜力的发挥上，身心灵三方面的健康都能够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发展。我们同学们可能也都知道，我们中原大学今年年初有一项1111银行非常重要的一个调查，各位同学知不知道？知不知道我要讲什么事情？中原大学是企业界最爱的第一名的私立大学，对不对？哎，同社团活动有没有关系？我认为绝对有关系，因为假如光是靠读史书。学业的成绩，光靠这一项，不可能再都变成企业界最喜欢的这个人选。我们强调的全人教育，就是一个人的均衡的一个发展啊。所以我们社团的活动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也鼓励同学们要社团活动，这两天。快马上就要开学了，我知道各个社团也利用这些摊位呢，要积极的来争取我们一年级进来的同学来参与，所以我想像我们中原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非常有生气，非常有变化非常这个快乐的这样的一个这种社团活动的场景，我觉得是非常难能可贵的，我希望同学们
我也知道师长们各方面都想办法来帮助同学，跟同学们一起合作让这个社团的活动真正成为我们全人教育里面不可缺少的一环那么各位同学也都知道，在我们的教育理念里面，我们非常重视同学们的一种品格的一个培养，品格的教育这个我相信也绝对是同我们是企业最爱的大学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企业界不会只看现在同学们的这个成绩。我举一个实际的例子，今年的商学里面的会计系同财经系的老师们各方面的安排，我们有三大会计师事务所，勤业，然后这个叫做资诚还有就是安侯，这三个世界知名的会计师事务所跟我们学校来看过这一段时间以后，几个月前他们共同前前后后做了一个决定。我是举一个例子给我们学气管系统财经系，其实也不一定限这两个系，只要你们这个会计的学分修到某一个程度以后都可以去申请。他这三个大会计事务所给我们今年的毕业生大学部和研究生给我们120个 120 120个位置，只要我们中原的同学老师经过这个一个过程去申请，他们 guarantee 给我们一个位置。各位你要晓得这从来没有过的事情。我们的了解有国内很知名的国立大学，他们去跟这三个会计事务所里面的某一个也去商量说，可不可以给我们的毕业生比如说几十个保证的位置，这个会计事务所说 no 不愿意。各位你没有想象过为什么企业界愿意这样做，他们认为有一些国立大学的学生鼻子太高了，动不动跳槽骄傲，这就是品格的问题。所以各位同学们这个我就举这个例子。当然我要特别提醒这120个去就业的同学，千万不能什么砸我们中原的招牌，对不对？那以后的学弟学妹就惨了，我相信他们不会。但是你从这里可以看到整个中原全人教育的这个成果绝对不是说走一点运气而已。现在外面业界对我们的口碑，学生的口碑，毕业生是非常好，所以同学们你们一定要把握。我一直这么多年来做中原的校长，我就鼓励同学们要参加社团的活动，但是不能参加太多。我给你们建议，我没有把校长规强迫规定，最好最多最多参加两个社团够，不要参加三个社团。我跟你讲为什么，因为你还有学业，你还有很多事情要做，你参加太多社团把功课搞砸了，这个绝对不是一个有智慧的决定。所以最多最多两个社团好不好，但是不能够把功课搞砸掉。你功课太砸了，你一直在搞社团的活动，你将来就业不好，像老师们会有罪恶感，没有当年提醒你们，没有给你们多一点。其实我们怎么可能管你们社团的活动呢，对不对？但是我们当然关心你们将来就业的情况啊。所以同学们也必须要有这样的决心，我非常鼓励你们参加社团的活动，但是不能把工作砸掉不然的话得不偿失所以我希望每一个社团，据我了解给我的名单差不多有80几个社团在这里我觉得非常好。那么同学们能够借着这样社团呢，能够练习领导被领导，然后跨领域的一种服务学习，同时呢
怎么样来培养团队的这个精神。各位同学，中原大学这些年来，我们你们都知道我们的成绩单，一样一样的评比都得到非常高的评价，非常多别的学校的人，包括校长会问我，问我们学校的教授，中原大学为什么会得那么多奖，为什么会在世界的评鉴各方评鉴都那么好。你知道各位，我最常回答的一个原因就是，我说我们中原大学高度的团队的精神，我们的学生同学生之间，教授同教授之间不会搞派系斗争，不会斗来斗去争这个争那个，我们就是高度发挥中原的团队精神，加上上帝对我们特别的祝福啊，老师们用真心来关心学生、爱学生，这是应该的。学生们有什么意见，对老师呢，也会用说实话，把你们意见表达出来。所以我们学校是一个很融洽的校园。融洽校园不是说要应声从哦，不给有不同的意见，当然不是。我们非常知道想了解同学们心里想什么，我们有很多的管道，对不对？我们讲不关心你，那就是一个动作一个命令，也不可能一个命令一个动作，我们怎么可能给同学们一个命令一个动作？但是假如我们拿出诚心来，我们希望帮助同学，来帮助你们，来关心你们，希望你们在身心灵各方面都能够成长。你们在中原这样的一个好的校风下面，你们养成了一种不能很坚韧，不被困难挫折马上打倒，到同学们之间互相帮助，你们就强了。我前天到高雄的校友会去，礼拜六花了整天的时间，高雄的校友会最近他们买了一个会所啊，开幕典礼，希望校长去。我去了，真的非常的感动。他们有超过80位校友在这里，我就可以深深的感受到，他们把中原大学这种人团队啊，互相帮助精神，高度发挥在这个校友会里面。所以他们就出钱出力，买了一个300多万的，在高雄是很好的一个地方，捷运附近的一个非常方便的地方，买了一个会所，以后他们有很多活动在那里面啊，也有合唱团，也有什么社那个社，一大堆事情，哇，开心的不得了。我看了我就说，这个也是中原大学校园生活的一个缩影，高度发挥团队的精神啊。所以在这里我最后祝福同学们啊，你们要借这个机会，这是一种非常有帮助的，让你们的领导力方向、沟通的能力、合作的能力、吃苦耐劳的能力、克服挫折的能力能够增强，这个很可能比你的学业有时候会更重要，但当然不能够荒废学业的。好，我不再多啰嗦了，在这里谢谢你们邀请我来，我看这个啊，看到你们在这里面，我的办公室就在楼上，你们的这个喇叭已经吵死了啦，没有办法今天上班的啦。但是我觉得很高兴，我知道你们充满了活力，继续加油，加油，谢谢大家。那我们上场。